我们的林同学，林同学为我们介绍一下，我是林鹏颖同学。林鹏颖、那你这次是书还是画为我们参展呢？书法。书法。那你学书法多久了？从小学有接触，但那时候还不算正式开始。然后大概正式开始是从国中吧。国中开始。那这样子每天都要练习，对不对？其实有时候太忙就不会每天都写。是是是。那如果是有初学者，你会给初学者什么意见？先来学习什么字体，什么书体？其实初学者，我觉得从基本开始。有推荐的，为大家推荐的临帖、字帖、魏碑吧。哦，那毛笔呢？毛笔其实自己顺手比较重要。自己顺手。好，谢谢林同学，恭喜恭喜，谢谢。